以礼丧服篇中说道，君至尊也。君是战国时卿大夫的一种新爵号，武安者，以武功治世，威信安邦域民。在战国时期，能够荣获武安君封号的共有四人，苏秦、白起、李牧、项燕，其中有两人被后世列入战国四大名将，他们凭借自己以武安邦的功绩，享受着这一无上的尊号。然而事情通常是把双刃剑，他们以武名扬天下，但最后也正因为武字而死于非命。第一位武安君，六国之相苏秦。苏秦据传与张仪同出于鬼谷子的门下，刚开始出门游历，却一事无成，穷困而归，由此受到了家中兄弟姐妹妻妾们的嘲笑，这深深地刺伤了苏秦的自尊心。于是他闭门不出，在家苦读研习音符等书，经过几年大有所成，便去游说周显王。很可惜的是，出师不利，周显王并不信他那一套，不予理睬。然而悲催的命运还未停止，紧接着他又先后去了秦、赵，都遭受了冷眼相待。这种怀才不遇的状况，直到苏秦见到了燕文侯。燕文侯算是个识货的，他听了苏秦关于合纵的主张后，便资助了车马金钱。得到了第一桶金的苏秦又来到赵国游说赵肃侯，这一次没了凤阳君赵成的作梗，他顺利地得到赵王的赞赏和游说资金。有了燕赵两国的大力支持，苏秦的合纵大业终于开启。他马不停蹄，从韩国到魏国、齐国，再到楚国，无一不顺利游说成功。至此，六国合纵局面正式形成。于是六国从合而并立燕，苏秦为从约长，挂六国相印，得到了六国的相位，并被赵肃侯封为武安君。这份荣耀的确是空前绝后，不仅归功于苏秦的一张利嘴，也从侧面反映出六国对于虎狼之秦国的担忧。史书记载，自从苏秦的六国之盟定下后，秦军十五年都没敢再出函谷关。后来齐魏在秦国的策动下攻打赵国，导致了合纵联盟的瓦解。与此相应，达到人生巅峰的苏秦也逐渐从神坛跌落。彼时齐国众大夫们与苏秦争宠，派人刺杀他。苏秦死前对齐王说，我死后请将我的尸体车裂，并假称苏秦其实是燕国的剑者，在齐国行作乱之事，这样杀我的人就一定能抓到。齐王依言行事，后来杀苏秦者果然自告奋勇出来领功，齐王于是杀死了刺客。第二位武安君，杀神白起。看史记中对于白起的记载，基本是这样的，某某年与某地战胜，拿下某些城池，杀了多少人，晋升为某爵位，全都是这种狂杀不止的节奏。白起一生中指挥许多重要战役，大小七十余战，未尝败绩。伊阙之战歼灭韩魏24万联军，彻底扫平秦军东进之路，大破楚军，攻入郢都，迫使楚国迁都，楚国从此一蹶不振。长平一战一举歼灭赵军数十万人，开创了中国历史上最早规模最大的包围歼敌战先例，奠定了自己被后世尊为一代名将的基础。据梁启超考证，整个战国期间共战死200万人，其中超过一半与白起有关。白起用了整整15年为大秦立下赫赫战功，开疆拓土。可以说大秦武安君白起这个名号已经成为当时六国的噩梦。不过噩梦总有醒来的时候，白起在人生最辉煌的长平之战后，他怨恨秦王听信殷侯之言，没有乘胜追击灭亡赵国，又在后来的邯郸之战中称病不行，由此引起了秦王的不满。
秦王先是把白起赶离咸阳，又派使者赐剑，让他自裁。白起死前感慨，长平之战，赵军投降的数十万人，我尽数坑杀，是罪当死。于是白起举剑自刎，一代将星就此陨落。直到数年之后，大秦才有了蒙骜和蒙嘉军的崛起。第三位武安军救火队长李牧，作为赵国末期的核心将领，李牧是幸运的，也是悲哀的。幸运的是，在他的全盛时期里，没有了廉颇、赵奢等名将的身影，但同时让他大放异彩的那个战国舞台也已经快要落幕了。打匈奴出身的李牧，在赵国的朝堂愈加腐朽昏庸的时候，他忠诚地扮演着救火队员的角色。赵悼襄王元年，李牧攻燕，拿下五岁和方城。后七年，赵国任命李牧为大将军，对抗强秦。李牧在宜安之战中重创秦军，赵王大喜，说李牧为寡人的白起啊，所以李牧也因此被封为武安君。在当时，秦国军事经济实力已经达到碾压其他六国的地步，而李牧能在这样敌强我弱的形势下以一己之力抗击秦军，武安君这个称号他实至名归。他的光芒不仅让赵王迁欣喜，也让秦国深深的忌惮。赵王迁七年，秦大将王翦攻赵，赵国仍旧派出李牧抵御。就在将士们在前方浴血奋战的时刻，赵国史上最无耻的小人登场了，他就是郭开。秦国重金贿赂赵王的宠臣郭开，让他使反间计，整天谎称李牧和司马尚要造反。赵王昏庸，听信谗言，于是派出赵聪和严巨去换掉李牧。战斗正酣，李牧见此命令，心知是小人作祟，他悲愤地拒不受命。赵王便让人用计伺机抓捕了李牧，并下令斩首。一代名将李牧未能死于沙场，而是冤死在自己人手里。李牧死后，再无良将的赵国只能让将士用天灵盖去接秦国砍来的剑了。第四位武安君亡秦必楚项燕，秦国攻灭六国，如果说李牧是最难缠的，那么项燕这个人绝对是在攻楚时对秦国反向打击最大的。六国中，韩国是秦国公室子弟嬴腾所灭，而赵、魏、燕基本都是王翦父子的战绩。为了平衡军功，秦王政选择更为年轻却没有经验的李信为帅，结果带去了几十万人，被项燕一战杀得溃不成军，溃败数十里，丢失三大城池，七大校尉战死，带回来的不足十万人。这是秦国继当年的雀羽之战被马服军赵奢打得惨败后，再次遭遇镇国大败。公元前224年，秦王政不得不请回了王翦，倾全国兵力率60万大军大举攻楚，楚国危亡在即。最终王翦在与项燕的艰难对决中取胜，而项燕也被迫自杀。虽然武安君项燕死在了秦军之手，但是后来的项燕的后代项羽却率诸侯联军灭掉了秦国，也算是应了项燕那句楚虽三户亡秦必楚。